大家好，我叫李秀云，我今日参加咗幸福诗歌班，而家朗读嘅李白同诗嘅《正夜诗歌》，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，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 读得唔好，请大家多多言道。我系陈廷嘅，我系一名姚东贤，孟家行市，老母小镇嘅，姚东先生嘅，临行密密粉，以香甜似桂，顺便从高山。 我系自启美，我自己写个诗，系清明。清明时节会诗清，墓地拜祭，人鼎盛，纪念先人要传承，春风气爽，雀鸟助兴，先人安息，后人昌盛。 O.K. 系咁，我系梁玉车咪参加幸福诗歌班嚟读中朝门门为开禅诗。春有百花，秋有月，夏有凉风，冬有雪。若无闲树挂心头，便是人间好时节。相逢其缘。 春有百花，秋有月，夏有凉风，冬有雪。若还是贵，不饮酒，空负人间好时节。我读得唔好，请多多原谅。我系叫李君成，读呢个杜牧《唐清明》。清明时节雨纷纷。 路上行人欲断魂，借问酒家何处有？牧童遥指杏花村。清明日对酒，孤绝松。南北山头多暮田，清明祭树各分宴，指挥飞作白蝴蝶，来血染成红杜鹃。 日落故里面重上，夜归二里笑灯前。人赠有酒须当尽，一滴过程渡九泉。读得唔好啊，请大家多多指教。<笑>我系马文慧，我今日读呢个叫做《安乐长路迎春》呢个诗歌咧，系我哋2019年一个集体。 写成嘅诗歌系为咗迎春迎啊欢迎嗰个新春而写嘅，安乐长路迎春，桃红柳绿贺新春，梅花盛放太平年，春天种植非常好，农夫个个笑开颜，春夏秋冬行好运，东南西北遇贵人。 春天花草各争艳，春天窗外雨潺潺。春游芳草地，夏赏绿荷池，秋饮黄花酒，冬饮白雪丝，个个迎春天。多谢你哋，好嘢啊！好嘢！好嘢！